兵们，我是你们的挖米小田。之前我给大家讲了部内娱下地综艺《种地吧》，大家反响很激烈，狠狠上了全网热门。这次更新第二期，这是十个艺人种地半年的奇葩综艺，从200个报名者中挑选出十位互动，在190天里种出10000斤大米，艰辛程度堪比《变形计》。虽是互动，但他们却考取了各种农具的驾驶证，种植、养殖、机电，样样都会。网友瑞评：终于知道他们为什么不火了，因为太有文化了。还有人说这个钱他们赚着我不心疼，可是他们零天超啊，目前走向逐渐离谱，已经种地100多天，负债35万。经历种植基建后，现在他们已经成立了公司，接私活，和艺人道路渐行渐远。这辈子和艺人没什么关系了。这节目的最大特点就是他们又惨又好笑，生存环境依旧艰辛，主打一个朴实无华。某天下起大雨，房子被雷电劈到停电，少年们从土里跑回来避雨。这比我们洗澡省的碗都裂了2个大口子，还在努力扒饭。驾驶组由于长期开机械车，逐渐耳聋。20多岁的年纪，已经有了80多岁的听力。买生活用品，穷到只能买质量最差的纸巾。那会不会很伤屁屁？屁屁都磨砂。屁屁都磨砂。遇到4块钱一根的玉米，立马舍弃。这对我们来说，还是太奢侈了。队友咸菜拿太少，紧急填补，结果真的只是多拿几根。偶尔还会遇上贪财的老板们，某次他们和老板租了个工具，结果太老旧用不上，立马归还了，但老板居然还要收1天的租金，他们就怒了，打算说理去。小钱小疯了吧，那个人说过我说的都去吧，感觉要征战沙场了。一群人坐在3轮车上风驰电掣，凶赳赳气昂昂，寻思着有多稳，结果只是比隔壁老人坐的轮椅快一丢丢。一辆面包车需要西医驾驶证的人来开，结果个个熄火，最终实在5人，包括3个司机。你们搁这列车呢？你直接往下拉点，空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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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好想逃，空挡，然后去挂了。你直接往下拉点，上班，上班，上班，这样子。却逃不掉。地时遇到的灾难更是比生存环境更加恶劣，我提前给他们颁个奖，2023内娱最敬业综艺人。为了赶小麦的种植进度，他们种到锄头都断掉，在下雪的深夜排水沟，又冷又湿，人扑通跳井里直接消失。10个人要搬30吨的化肥，从早到晚直接搬哭了。小3轮车也惨遭化肥的重击。在讨论如何科学手撒化肥时，这场景简直就像农民工开会。当初招商的时候说有双休，结果是摄制组都休息了，他们还要起来喂羊。就是说这个节目拍得有多离谱，完全没人给我们开灯，我们得靠着这个小货车的这个灯，还有手上的这个灯来给羊喂食。拿着手电像个偷羊的，现在你看给羊吓的，你看给羊吓的。喂羊时甚至还被撞了，从头上没没踩过。羊羊我啊，免费啦！灾难现场，完全是灾难现场。我一下就冲过来了，我倒地的瞬间，他妈我，当时我就在想，我这辈子还有什么东西没吃？我羊呢？我还没有卖出去，背后一钩子债牵着呢。当时感觉自己快死掉了。农活真的很忙很累，他们3天瘦了10斤，甚至累到中毒。陈少熙搬了1天的玫瑰花，深夜大喘气，全身乏力，进了医院，要好好保护自己啊。墙上挂着的白色羽绒服吊牌都没摘，压根没机会穿。但是在脏乱差的环境里，他们居然还有个图书馆，里面全是养殖畜牧教科书。为了赚大钱，农写的时候就看起各种教程，知识的声音此起彼伏。为了基建买材料，因为加了太多老板问价，微信还被举报封号了，大虐啊！就是这股笨拙的努力，让我毫不犹豫追根。导演组看他们如此贫苦，决定让他们自己拍个中插广告赚钱。他们立马开始薅导演，能一百块。我这边也有些写歌的业务，你们说不说？导演组背起手，赶紧跑路。真是，哎呀，求了，哎呀，下来，下来。
他们真的是穷疯了，在21世纪过上自给自足的小农经济，缺什么都自己做。你能看到的任何家具都是他们改造过的，比如饭做好了没租子放，直接到仓库锯木头做一张，没有擀面杖，拿着铲过羊的锄头现做一个。明星嘉宾来了也照样干活，没有特殊优待，甚至还没空招待他们。但龚俊和潘博来了，对环境进行了高情商表达。由于少年们已经和当地农民一模一样，嘉宾生怕喊错人。这位，这是不是我们的同胞？这是董事长。别干活了，地里等你们。明星来现场的唯一作用就是被薅羊毛。少年们知道明星顶多帮忙半天，但他们有钱呐、狠狠薅了空调、电饭煲、洗衣机等设备。是的，这些他们之前都没有。大虐，明星陷入泥潭地狱，而少年们在一旁火影奔跑的样子，熟悉的让人心疼。种地种到最后，行为上熟练了，但精神状态都堪忧。别人娱乐是玩游戏追剧，他们是玩。挑选化肥石到工厂里聚众吸氧，并表示不臭好香，甚至化作化肥躲在车里被运走，就是为了吓队友一跳，结果出来满嘴氧，想整点零食吃吃，但是一边烤爆米花一边烤腿，充满脚味的爆米花你们是没有吃出来吗？闲暇时刻打开篮球，穿着睡鞋踏着泥坑运球，给队友鼓掌，拍出了满手灰。李浩导演已犯了，让兄弟上演生死离别，死在怀里，兄弟大喊救命，结果真的把赵一博这个妈妈喊来了。好不容易上镇里玩一趟，像是第一次进大城市，非常兴奋。坐电梯的时候一定要保持安静。如今已经种地120天了，100亩地已经是绿油油的一片。种地是男人最好的医美，以前的他们铺得无人在意，如今沾上泥土的他们更具野性魅力。现在10个人分成了种植、养殖、基建组，种起了蔬菜，搭建动物大棚，搞起了4000盆玫瑰花，房子大变样，设计建模后从地坪到房顶重新改造，已经不是生锈铁床，而是儿童单人床。环境好到被网友质疑住在酒店，他们急得下跪。酒店，哎呀，是酒店。你看看你们啊，天天来作秀，来这还种地住酒店，你们在这儿作秀呢？啊，你这个人。李耕耘，这位看名字就知道他天生属于土地。节目里的农学百科全书，这个家没了他都得散。年纪轻轻已经是位老父亲，做事严肃认真，但和李浩这个社交悍匪在一起，就像是没头脑和不高兴。比如李浩把车开宫里去了，李耕耘冷静跳车的样子，熟练的让人心疼。后面走向更加离谱，他们开了公司，名叫10个晴天，大家都是董事，穿着宛如螺丝厂的工服去注册，最后优雅的骑共享单车下班。种地计划也拓展到了娱乐设施上，打算搞农家乐，正在给房子修城墙、修篮球场，有种要一辈子住在这的坚定感。甚至还走上了发明家的道路，在宿舍搞起了自动化，给网友展示自己的自动关门和关灯器。离节目结束还有3个多月的时间，后续他们将会售卖农作物。点赞破10万，完美继续解说这群少年。